我们要出去玩。Let's go， 小泰！Let's go， 队长！队长！我们现在在跟红队聚会，我现在是坦诚时间，有没有任何一个人在别人丢铁饼的时候觉得这时候如果来个飓风的话感觉怎么样？我先承认啦，嘉诚在丢第二颗的时候我想说是不是刚好出界勒，但是一落地的时候我就为你感到开心。刚刚是丢进去第二次的时候我就吓到了，我觉得很猛哎，第二指超猛。不是，主要是第一指太烂了，但感觉第二指很远。红队的队长今天要带我们去吃早午餐，叫什么名字 ？JDP， 好吃的，好吃的啊！大家要来。再给大家看全明星运动会所有人的后车厢都感觉不错。我们要回台北训练了，拜拜，谢谢阿刚。What's up？我们现在要赶到实践，原本想好好休息一下，但我们决定苦练一下桌球。打桌球了。耶，实践好美哦。一群按耐不住休息又跑来训练的人们啊！哇，打桌球要装法哦。出门就要，我怕大家认识我。汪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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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汪！如果你头发粘到了，竹子先生，国哥，你橘子掉了。国哥，国哥回来了，我们的国哥终于回来了。哎，国哥。这群人也太害怕了。大家早安，然后现在是早上6点多，现在很多场馆已经开学，然后中午都被借走，加练的时间我们就只能借到就场馆还没开始之前，所以我们现在要去排球。排球今天也是因为变天了，所以我的脊椎呢今天感觉是有点不舒服的，感觉今天会是一个辛苦的一天，出发。终于到了这一天，黄队开始做家庭代工。澳洲我不会亏待你们哦，谢谢老板，谢谢。那个一串怎么卖？一串100块。那我买10颗。好。我们今天练完直接暴吃一餐哦，现在9点。你要吃几个蛋？我就问你。目前4个，今天还有4个要吃。蛋蛋超人啊，蛋蛋富翁，蛋白质，蛋白质。哦，下面附上折扣码在这边。下面你要。有嘞有嘞有嘞。外面下大雨。小妹在这边避雨。晚安，壮壮要去参加一个活动，然后因为外面下雨，我还直接开他的地下室来。有沈球沈小姐吗？是。我特别为你开下来。是的，您的 Uber E。我才是 Uber 吧？我们要出去玩。去玩了，送你一个礼物。谢谢。刚在一起跳这些新鲜感。你今天也太香了吧！对不起。哦，队长带我们出来玩。Let's go， 小泰。Let's go， 队长。队长。
全明星呢是要花非常非常多啦，就是他是要一定开销，最主要是你没有办法接工作。对，所以静为了这个是辞掉自己的幼儿体适能。对，幼儿体适能没错。那时候你算说要存多少钱来才可以参加全明星？其实我那时候一个月我就抓3万块左右吧，我自己抓3万块了，光是通勤费啊，或者是你的吃饭的费用，或者一些对上的开销啊什么，我抓1个月3万。那其实在包含场地费啊、吃东西之类的，对，教练费，就是，对。1个月3万，那其实是半年的时间嘛，所以我自己就抓差不多快20万左右，对啊，大概是这样。所以各位想参加全明星的朋友，先存20万，这样你可以全心的投入在，因为真的静现在是完全没接工作，对，但是。各位厂商，好不好？欢迎找我们的状元 ，Yes sir。我们的淡水状元每天通勤，我看了很心疼，我看了真的很心疼，好不好？各位厂商朋友们，如果有工作要发我，先发自己没关系 ，OK， 因为它比较便宜。感谢感谢，希望各位可以有所爱戴。